高，可以上下摆动，好，让你的幅度越广大，伸展你的整个你的上臂。三，好，九，好，十，好，我们停下，好，十一，好，十二，好，十三，面带微笑哦，十四。十五、十六，好，十七，好，十八，还有十二下。三月十二号是信义区的生日，也是植树节活动。松山文创园区邀请信义区公所区长等在地伙伴来种树，大家先运动暖身，还一起躺在草地上深呼吸，享受温暖阳光。对，跟着我们一起。好，小朋友来躺着，跟着我们一起躺着。好。我们今天的松呼吸就是要让大家感受一下早晨的晨曦阳光，还有这个风中的流动。其实我是来自于乡下，所以这个对我来讲，我们小时候就是这样长大了。不过对都会区的小孩子是很难得的体验，那也能够让他亲近大自然。我这样讲说，他亲近大自然，他就会爱护大自然，他就会喜欢大自然，所以我想这个活动是非常有意义的。很难得的，平常就想做了，但是就是这个时间比较刚好大家一起比较不会害羞这样子。然后觉得这个场地松烟这边环境怎么样？松烟环境也很不错啊，我们很常来。然后来这边通常可以带小孩做一些什么活动？我们通常就是来这边散步，然后就是看看鱼，因为旁边有水池，然后还有在就是在树底下乘凉这样子。这边环境很好，环境很好，对。来，请浇水，你们的第一份。他们第一口水非常的重要，谢谢。在松山文创园区陈玉秀总监的带领下，大家一起为田代市石斑木浇水完成了种树，并安排赠树苗活动，有桂花、杜鹃、田代市石斑木与金门赤楠树苗随机赠送，吸引民众来排队领取。这个是什么？桂花，这是桂花，你看它已经有一点小花了，这是桂花。但是这个毛毛的，这是杜鹃。杜鹃。然后这个石斑的，这个我不认识。这个。对，这个是石斑。什么石斑？石斑鱼啊。我是石斑鱼，可是它的名字叫什么石斑什么的。桂花吗？石斑的随机的，那直接兑换。因为我不要那么高，来这边他们都是新的。今天怎么会想要来参加领树苗活动？就刚好顺便来这附近，然后对，想说有看到这个活动，然后就想要来响应一下这个。然后今天领的是什么样的树苗？但是有一个是桂花吧，另外一个我不清楚。哦，有桂花。对。然后要带回家种。对。给我，谢谢。今天领的是什么树苗？是萧兰。萧兰。萧兰。是的。这种植物有什么特色？我不晓得。太太也在弄，太太也在弄，我没有在弄，太太也在弄。回去种种看。对。因为我们在风格店家有两个柜位，然后我们里面都用植物布置，那我们就想说可以把这个树带回去，又再继续布置松烟。对，因为我们里面本来就有蛮多盆栽的，等一下可以来风格店家逛。对 ，OK， 这是我们工作的地方，然后有就是跟大自然融为一体，然后刚好就是今天是植树节吧，对，就想说可以来就是领个这个，然后就点缀一下我们的店面这样子。松山文创今天办了这样子的一个深呼吸的活动哈，非常的有趣，而且呢可以亲近大自然。那我想那个信义松烟呢，一直是我们信义区一个很重要的据点，那不管在生态上或者是文史上都是举足轻重的。那希望呢，这位市民朋友们常常来我们松山文创园区这边多多的来交流。那有各式各样的展览，还有很棒的生态，大家都可以常常来玩。因为松山文创园区在信义计划区、信义区里面，今天刚好是信义区的32岁哦。那一个是国父纪念馆在做植树，它是已经时间很长嘛，那这是第一次松山文创园区做了种树跟赠苗。那最主要是我们现在整个松山文创园区里面有0.64公顷的生态园区，那过去呢在
大巨蛋的那个甲子区，现在目前是整个树木已经移回大巨蛋，所以有多出来一个空间，大概2700平方米哦，变成是我们的石农水稻园区。所以我们希望借由这次呢，邀请我们信义松叶吴伟强博物馆的伙伴们呢，一起来种下三棵田代式石斑木，这是第一次在松叶落地啊。那我们希望说，利用这种所谓的亲近土地、认识土地、友善土地的方式，希望经营打造一个永续友善的一个文创园区。那我们希望提供一个更友善，大家其实我觉得松叶很像是在都市里面的森林哦，希望大家可以很亲近的走到松叶里面来认识相关的动植物。我们新义区很早以前呢，其实也布满了农田，还有许多的皮塘。那今天呢，这个松烟这边呢，会有一个很大区域的这个石农园区。那希望呢，这样子的一个恢复，让这个社区朋友们都可以了解在地的一些文化跟历史。那也可以多多的来参与这个石农教育的一个课程。那之后我们的这个礼办，还有我们的园区，还有我们新义社大呢，都会持续的办理相关的活动。就是说，以前这个场域的部分呢，有一大部分是皮塘，或者是农园，然后或者是那个兵工厂，所以我们的眷村啊，还有以前这边常常还会有一些保仪大夫的绕境，大概都是呼应那个时候的一个文化背景。所以呢，其实信义区有非常非常多元的这个元素，那也希望呢大家能够参与我们漫游信义的文化节活动，然后来了解我们更多的信义在地历史。松山文创园区重视生态与绿化，积极营造出让民众可以到此放松休闲的园区环境。今年夏季并将首度延长营运时间，打造夜间松烟文化新体验，期盼蜕变成为一座新旧共融的体育文化创意苏活区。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。